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廖弟，今仔日甲要来甲大家讲笑话。如果若准备好，咱就开始。廖弟啊，你爱乖乖听我的话，唔通惹妈妈生气。你每惹我生气一道，我就加发一支白头毛。莫怪阿妈的白头装就是拢安尼来的哦。国强花的花语，玫瑰花代表爱情，金姜啊花代表亲情，百合花代表纯洁，蔷薇花代表思念，啊梅钱花就代表做善啦。老公，迄街仔路若有人甲我开叫我美女，啊我要安怎？遐大个问，赶紧有位过马路啊！迄目睭一定青命啦。细人子弟，一朝一夕的烦恼，圣人缺滴，千秋万世的英雄。细人子弟，功名利禄的享受；圣人缺滴，仁义道德的经历。细人子弟，博学多闻的知识；圣人缺滴，天地万物的智慧。细人子弟，离反离合的无奈；圣人缺滴，超生了事的平平。影片到这结束啊！恁若喜欢这出影片，请分享出去，顺刷订来看。廖的 Camper 每晚暗时6点准时发布影片，刷。